感谢赞美主，我们把荣耀归给神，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各位亲爱的家人，今天我们可以在凯道格兰大道这边一起来赞美神，是因为神的荣耀，阿们吗？阿们。我们家人们，因为我们知道未来的愿景是上帝给我们的，不是我们自己寻求自己的，阿们吗？阿们。因为我们知道，当我们专心仰赖耶和华，我们不依靠自己的聪明。上帝就要引导我们的道路，阿们，阿们。所以你跟你旁边的说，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因为我们的帮助是从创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阿们。阿们。金强牧师说到了这个未来的这个愿景哈，是。金强牧师，你有什么愿景呢？我们刚刚那个阿红老师说 delay 30分钟了，我们可能要简短。好，好，但是感谢神，我刚刚看到你极力大呼哈，看到你那么优秀，请问你是哪个神学院毕业的？哎，我们是客家宣教神学院毕业的，感谢主。我们的温永生院长的神学院是吧？但我要说哈，同学是不是？哎，对，同学，我们是同学啊，忘记是同学，我们一起睡上下铺的，没有一起穿同一条内裤而已啦。是，但好像你过去是吸毒的嘛哈？哎，是，你在哪个村？吸很大也贩毒哦。在哪个村子戒毒啊？啊，在台东城西会。啊，我们好像也在同一个村子。对，你也贩毒嘛哈？好像在同个村子。但感谢神使用我们这个一小群做主的工作。是，这都是上帝的荣耀。啊，所以一定要先尊荣我们的这个救命恩人嘛，哈，晨曦会，还有我们的客家宣教神学院给我们大力的栽培。是。好，那未来的愿景呢？前面我们就提到了很多的大项重点哈，就是我们的福音要传承下去，我们要世代同行，我们要五族合一。阿们。所以感谢神，这就是我们未来的愿景。我们台湾不只是在台湾，我们还要踏出去，我们要走宣教的路。阿们。不管是海内海外的，我们都市的，要这个顾念我们乡村的啊，这个客家特别艰难的区域。但是我们在台湾，我们所发展出来的一个这个福音呢，也要栽培工人出去宣教，得地为业。这个是上帝给我们的大使命，这就是我们未来的愿景。阿们。哈利路亚，感谢主哈。
那个进祥牧师在天上飞，感谢赞美主。哎呀，我们都要一起在天上飞，阿门。哈利路亚！天上飞就是我们要在属灵的天上飞。阿门。那阿门。你没有问我愿景呢。好，你来讲一下，赶快，时间宝贵，快！我们但是还是要讲完哈。其实呢，我们的愿景其实就是为了客家的愿景而说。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教会是在青埔附近观音工业区，离我们的这个桃园国际机场只有10分多钟而已。在今年1月份的时候，我向上帝祷告说：教会啊，神啊，你要带领出什么心意？当我在祷告的时候，我上国道2号要去北部去处理事情的时候，一台庞然大物的华航的飞机从我头上。从下面飞着上去，就这么刚好，这么大的庞然大物在我前面，因为我就相信上帝在未来的客家福音的工作，上帝要起飞，阿门。上帝要起飞，不止在客家，在五族的里面，要像这一台华航的大飞机一样，客机涌上直飞，阿门，阿门。喊到都没有声音啦！我没上哎，没跟讲哎。不要讲了哈，感谢主。好，那我们这时候以下时间，好，那个常文牧师，我们欢迎6堆灵粮堂常文牧师，拍手欢迎。Hello， 大家好，大家好，会寒热吗？会不会冷啊？好，我们会冷哈，我们跟上帝来一个呼喊好不好？表示我们还在。Hello。我们在这边128之后，我相信我们有领受几个客家的愿景。那第一个呢，我要来讲的就是，我先讲4个字，你们后面讲4个字，可不可以？好，我用回应的方式，我们今天把这个愿景，大家一起来把它生出来，好不好？好，我先说客家起义。好，客家起义，再一次客家起义。好，我们要呼喊，我们祈求耶稣来中华民国台湾做王，好不好？第二个愿景就是移民身份，移民身份，再一次移民身份。我们客家人要从义民的身份因信称义，我们要转为义人，好不好？第三个，我们客家说，我们常常说我们是至小的弟兄，我要说至小弟兄，至小弟兄，至小弟兄。我们希望我们客家族群是至小的弟兄。但是上帝给我们一个恩典，让我们5个族群都能够合一，好不好？然后我们第4个，我要说，客家成为 Amen。我们说有日头的地方就有客家人，有客家的地方就有日头的地方就有客家人，所以呢，我们相信客家要成为宣教的大军。最后一个，我要说，台湾祝福，台湾祝福，台湾祝福。我们要宣告台湾成为使徒性的国家，客家也要把这个祝福带到列国，一个地方又一个地方去，好不好？好，愿神大大的降临，祝福大家 ，Amen。接着欢迎我们的灵粮神学院谢宏忠院长，我们拍手欢迎谢宏忠院长。好，各位客家的弟兄姐妹跟乡亲，大家好。我为这个聚会祷告，未来愿景有一个很简单的画面，神让我看到，很简单。第一个就是看到一个很大的平的磐石啊，很大，上面呢就有这个油桐树的花朵，一朵一朵的掉在这个磐石上面，然后磐石上面有一个很漂亮的2个字，叫做客家。
也就是说，这个画面呢出现在我面前的时候，我觉得上帝有特别对客家教会跟客家乡亲的未来的愿景。那因为我看到这样的很大的一个磐石，上面写着2个字叫客家，然后油桐花的花一朵一朵掉下来的时候呢，当这个油桐花越来越多在这个磐石上面的时候，那个磐石里面就有火出来，就把一个一个的油桐花烧掉，变成灰烬。可是烧掉之后呢，每一个烧掉的这个油桐花都变成一棵长大的油桐树。所以你们要听好，我现在要来宣告未来他客家教会跟客家乡亲要遇到的事情。那因为我领受这个时候就感受到这个4世纪基甸跟上帝相遇的故事。因为当时基甸是很软弱，很怕米甸人，但是神向他显现说：“大能的勇士啊，耶和华与你同在。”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基甸就去把山羊羔宰了，就放在这个磐石上面，然后把无酵饼放，然后呢，火就从磐石里面出来，就把它烧掉了。第三个，我们就看到神就呼召，这一个基甸去打仗，打赢米甸人，但他不是一个人，他呢就叫了，他是马拿西支派的，他就叫了西布伦派，还有亚瑟支派，还有拿弗他利派。还有以法莲派，总共5个支派一起去打仗，刚好今天五族合一啊，很特别，对不对？然后再来，然后他就呢带了300个勇士，本来要带3万2千，但是后来就杀掉，剩下300人，所以这300人，第一个是勇敢人，第二个是警醒人，所以我现在要从这个角度跟大家祝福未来客家教会跟客家乡要经历未来10年的大复兴，就是要看到这样的事情，一个要发生5件事情。第一件事情要宣告，我等一下会带你们宣告。第二件事情要有祭坛。第3件事情要有圣灵的火。第4件事情要合一。第5件要勇敢。再来要警醒。好，现在呢，我要从这几个角度来释放未来客家教会、客家乡亲所领受的未来愿景的恩膏，所以我现在就要带领你们来释放这样的恩膏。首先，第一个宣告，我带领你们来宣告：客家教会跟客家乡亲是大能的勇士，因为上帝与我们同在。好，你跟我一起来说：客家教会跟客家乡亲是大能的勇士。因为上帝与我们同在，大能勇士，上帝与我们同在，大能勇士，上帝与我们同在。客家教会不再软弱，成为微小的，也不是在台湾的族群最少信主族群，是大能勇士，因为上帝与我们同在。第二，我再来带他祷告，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好像那种油桐花一样，每一个人都掉在那个磐石，那个磐就是祭坛。所以我现在来带大家来宣告哈，我要成为掉在祭坛上的那一个祭物。当祭物越多掉下来的时候，火要从祭坛里面烧出来。每一个客家教会的弟兄姐妹都要被火烧起来，让我们成为一台活祭，献上我们身体为活祭，被神使用。好，这是第2个。第3个就是我要带大家祷告，就求圣灵的火烧在我们的身上。我们现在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你要打开天门。你要释放你圣灵的火，现在烧在我们的身上，烧在我们的身上 ，fire 烧在我们身上，每一个人现在火都烧在我们上，每一个头上都一把火烧在我们的身上，好像基甸他的头上一把火烧在身上，他就能够带领300个勇士去征战得胜。好，我们再来祷告宣告，就是我们300勇士就是勇敢的人，对不对？所以呢，虽然我们人数好像不多，但是每一个客家教会中都是大能勇士，是勇敢的人。好，我们来宣告，亲爱的天父，我奉主的祝福每个客家教会弟兄姐妹领受刚强的灵，
因为你所赐的不是胆怯的心，乃是刚强的灵。现在把刚强壮的灵释放在我们客家教会的弟兄姐妹的身上，以至于我们可以看见，即使300人也可以打赢成千上万的人。以寡敌众的事情要发生在客家教会。阿们。好，再来最后呢，警醒，对不对？警醒。好，我来为大家来祝福祷告。你把手伸出来，然后为你们警醒的灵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奉主的名，求你把警醒祷告的灵赐给我们，开我们的眼睛，看见与我们同在的比与他们同在还多，以至于我们的祷告是充满信心的祷告。主啊，让每一个客家教会的祷告都是充满信心的祷告，是一个警醒的祷告，是在圣灵里面与耶稣基督一同来祷告，能够胜过所有黑暗权势，以至于我们的得胜再得胜。好，最后5个族群的祷告，刚才已经祷告过，但是我最后做一个综合的，因为马拿西支派是基甸马拿西支派，但是他也邀请了西布伦支派、亚瑟支派、拿佛他利支派跟以法莲支派，所以呢，能够打赢母甸人是5个支派合一的结果。所以我现在奉主释放这个5族合一的恩膏。亲爱的天父，我奉主名释放5族合一的恩膏，像今天刚才前半段所说的，主啊，在不同的语言的祷告的里面，我要看见天上的神，要听5族合一的祷告，要释放这样的拯救的大能，因为客家的兴起。不是只有客家教会在祷告，而是5族合一的祷告，要翻转整个属灵的天空，要让5大族群一同经历属灵大丰收。我们感谢赞美你，这样祝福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谢谢我们谢永忠谢院长。谢谢。好，我们这一次呢，我们要邀请大家一起来祷告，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一同起立好不好？我们真的是在这个全国祷告日的时候，是的，我们要向我们的主的面前要献上为祭。那我们要邀请我们的等下为我们全球，甚至为我们在客家福音来祷告。我们特别先邀请我们的这个宇庆牧师来到我们台上，还有我们的全球客家福音协会的这个总干事黄牧师，黄胜忠牧师来到我们的台上。感谢主，我们知道这是一个祷告的时刻，好不好？我要邀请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我在读经的时候是启示录，上帝借着老约翰说，以弗所教会把那个起初的爱心已经遗弃了，上帝啊，要把那起初的爱心放在我们当中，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为我们的心要持守的爱心，为主在教会，在我们的职场上，在家庭里面，一起来恢复那个爱心，来做主的工作来祷告，好不好？我们一起同声来祷告进，开声来祷告，同声祷告，哈利路亚！主耶稣，我们来到面前，主，我们向你祷告，主啊，求你恢复我们的爱心，主啊，我们在你面前，主啊，我们要说，主啊，我们需要你，主啊，我们在你面前不要像以弗所的教会。主啊，我们要持守着爱心。主啊，你充满在我们的里面。主啊，谢谢新院长的提醒。主啊，教导我们。主啊，我们在你的当中。主啊，我们需要你。主啊，你充满我们。主啊，让我们每一间教会、客家教会、每个教会，主啊，我们都可以持守着爱心跟随你。谢谢耶稣基督。主，我们感谢你。主耶稣，我们赞美你。我们这一段我们请我们的宇庆牧师来为我们做祝福的客家的祷告。我是这次的筹备委员。当我开始筹备这次聚会的时候，我2岁的儿子被诊断出他得了第4期的癌症。那弟兄姐妹，我就开始跟神祷告说：主啊，为什么这事发生在我身上？我就问主说为什么？主就告诉我说：得胜而有余。一个复活的恩膏要开始被释放在中华民国台湾，要释放在客家的教会当中，这是一个兴起的时刻，弟兄姐妹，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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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奉耶稣的名，做一个死里复活的恩膏，要被释放在中华民国台湾，要被释放在客家的教会当中。我宣告，一个美好的转折要开始发生，
要开始发生，要开始发生。我宣告，这不是一个退却的时刻，阴间的权势不能胜过教会，不能胜过教会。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因为你坐在至高者的宝座上，你的荣耀要充满在这全地。主，今天下午我们聚集在这里的时候，圣灵要裂天而降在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哦，主啊，我们愿意在你面前对你说：主，我在这里，求你差遣我。主，我在这里，求你差遣我。我愿意去走到世界每一个地方，每一个角落，从这里开始，从台湾开始，要走向全球，让我们看见，无论在哪里有阳光的地方，就有客家人；无论在哪里有华侨的地方，就有客家人。主啊，我们求你兴起我们五族，一起为着福音的缘故，我们走出去，我们勇敢走出去，我们从这里出去，让这个福音的火，让这个圣灵的火焰要继续燃烧在全球客家的地方，全球的人都要听见这福音。哦，主啊，求你与我们同在，圣灵继续差遣我们，勇敢走出去，让我们到全球传扬主耶稣基督的爱，在我们生命中，也在所有主所爱的人生命中。愿主与我们同在。祷告，奉耶稣基督名求，阿门，阿门，阿门。好不好，各位亲爱的家人，我要邀请大家要有一个最后的祷告。家人们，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更多的在主的面前要来祷告的是：神啊，求主充满我们，求主充满我们。我们为我们自己祷告，我们一起为我们自己在主的面前，在客家里面更多的为自己祷告，让我们可以更多的被主来使用来祷告。我们为我们自己祷告，我们一起同声的为我们自己，更多的在我们的教会，更多我们客家为我们的五族，更多的爱主、服侍神、委身来祷告。我们为我们自己祷告，我们同声来祷告请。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充满我们。主啊，我们在你面前，主，我们要祷告。主啊，因为你主啊，你的热心充满在我们身上。主啊，你要浇灌在我们的里面。主啊，你充满在我们当中。主啊，我们要宣告，主啊，我们不再软弱的一群。主啊，我们要与主同行。主啊，你充满我们。主啊，我们不要像老底家的教会。主啊，不冷不热。主啊，我们要被吐出来。主啊，我们要成为一个完全热火的基督徒。主啊，今天是你召聚在我们在里面的合一。主啊，你充满我们，浇灌我们。主啊，成为那个又热又火的基督徒，成为你的荣耀。谢谢主，赞美主，垂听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求，阿门。我们最后一起三声的哈利路亚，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